太弱了，它这已经差不多3个月了，生长发育很受影响。可能中间这个心脏好一点，这2边还是弱了一点。所以接下来要补充营养，搞一些奶粉啊，1天这个3餐啊，让它快速的恢复营养。都很弱了，种不好的话都会感染其他疾病或者死亡在这里面去。我们就紧急从广州长隆的调了一个专门做人工育幼的保育员过来参与雪豹的救护。现在的话，3只雪豹已经开始吃东西了。不要抢着一放。